大家好，咱们今天应扎二战备主任的要求，咱给他们两个做一下驱虫。扎妹和扎二虽然是同一个主任养着的，但是他们两个的性格完全不一样。扎二是那种大大咧咧、傻傻乎乎的那种，扎妹吧，扎妹就是有点胆小。刚来的时候过，他不让我接触他，我一趁他会给我呲牙。不过经过这几天的给他玩，喂他零食，稍微有点缓和了。这儿是就给点东西他都吃的那种。走，咱们看看扎妹去。扎妹，哎呀，到时候敢亲我来。挺漂亮的，我特别喜欢她这个大眼，又亮又大。来，你看她没零食了，不吃了。阿妹，来，来，来，对，过来。她光在那吃呢，来，胆子太小了你。他也都是跟人接触的时候胆子小，他跟这个放到外面跟这小狗们接触完全没问题。来，来来，你准备吃中药啊，强迫给你是自个儿能吃的快。不吃，来，妹，哎呀，只能强迫来了。吃两次吧，一次。起来，大妹儿。哎，好嘞，好嘞，太棒了，大妹儿，讨厌吧你？先尝点甜头啊！
哎，太棒了，我怕你咬我手吧。来，哎，刚刚给的它是个驱虫药，我以为它会咽下去，叼出来半块，来，这儿，哎呦，嘿，哈哈哈，好嘞，进去来。啊，你一下咽它不行吗？啊，来，再来一回啊，再试试啊。混淆你，先喂你几个零食。这儿，坐好。再来啊，这回看，喂。哎，吐出来的呀！这儿你太精了，来，好，爪子，这儿来，坐。哎，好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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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怎么样？又给我吐出来了啊！来，这儿。哎。太棒了啊！来来来，给零食。好，过过，漂亮。来，好嘞，最后一个啊，咱们直接喂吧，不定你也得吐出来。我看看，好嘞。咱们把这儿放出去，走，这儿，哎，慢点，这儿，哎，慢点，慢点，你这劲儿我还折不住你了，快，来，慢点，哎，大妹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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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出去，哎，你敢玩不？来了，着急，来吧，来吧，哎，哎。慢点，准备啊，太棒了啊！嗯，这里非找到一个路，准备来，好，见到这儿高兴是呗？准备来，大妹不会接是呗？哎。让他们往这个草坪上自个儿跑的一会儿，自个儿好好好好相处相处，是呗？这儿，妹，行，玩去吧。